什么冒三丈？这么简单的题都不会啊？你上课认真听了吗？这题老师上课又没讲。那老师讲过让你回家就要玩手机吗？讲过让你放假就要在家打游戏吗？哼，那我妈也没讲过让你出去喝酒啊。讲过让你喝酒喝到三更半夜吗？有人。我只教你一遍啊，水的反义词是什么？牛冒三丈。什么？牛冒三丈？你别笑。水的反义词，喝水的水，这跟牛有什么关系啊？不是你说的吗？如果这人不行，就说这人好水；如果这人好厉害，就说这人好牛啊。哎呀，老爷子真的服了。